在这个视频里，我们开始介绍解决问题的过程。第一步，理解问题。为了让小朋友更直观的理解，会在白板上画一个悬崖，上面只能排满整整100颗豆子。小朋友很容易就明白了边际的限制。在这里正式介绍机器人的运动规则，每次机器人只能前进7步或者后退5步。在这里引入第一个规则，前进7步。老师通过提问题来确保小朋友理解了条件。第一个问题，机器人在起点前进1次会摘到第几颗豆子？答案是第7颗。目标是确定小朋友理解机器人一开始是在第0颗豆子的位置。第二个问题，机器人前进2、3、4次各会摘到第几颗豆子？答案是14、21、28。目标呢是确定小朋友口算能力。第三个问题，机器人不停的前进会摘到第几颗豆子？答案是98，目标是确认小朋友解决问题的能力。这时候小朋友大致会有以下3种不同的表现。第一种呢，会用加法，逐个计算出7、14、21、28、35、42、49，最后算到98，当然这会很慢。第二种呢，会利用乘法，意识到7乘以10等于70，也就机器人前进10次会走到70，摘到第70颗豆子，然后依次前进到77、84、91、98。第三种呢，会利用除法，意识到这个问题等价于100里面有几个7的倍数，100除以7等于14余2，要意识到一共可以摘到14颗豆子，最后会停在第98颗豆子的位置。这时候引入第二个规则，后退5步。继续通过提问题来加深小朋友对问题的理解。如果机器人开始后退，不停的后退，最终会退到什么位置？这道题目有些困难。如果没有意识到这是一个除法的问题，会陷入一些比较枯燥的计算。那这时候呢，如果老老实实的去计算呢，反而会发挥一些意想不到的奇效。这时候我们会观察到个位数上8和3交替出现，38、38、38，那么很快就会猜到最后机器人应该停在第3颗豆子的位置。我们会鼓励小朋友问问题，来看看他们是否真正的理解。小朋友呢会提出很多蛮有意思的问题，比如说机器人摘过豆子在哪里呀？它看起来很瘦，好吧。还有的问题比较严谨，是说机器人如果从第3颗豆子走到第10颗豆子，那么是否除了第10颗豆子，其余的4、5、6、7、8、9颗豆子也会被摘走呢？这是一个非常严谨的小朋友。现在第2步，自由探索，这是我们在教学中的重点，要给孩子们充足的时间，让孩子们充分的利用自己的想法来表示问题和解决问题。在这个运用的过程中，老师要鼓励他们原创的思考方式，因为创新是需要时间的。对问题做一个好的描述，是解决问题的基础，会带来非常多的灵感。小朋友面临的第一个挑战是怎么表示这100颗豆子。在北京上课的小朋友中，一大半小朋友会选择纸上画20到30个豆子来表示这个问题，其他的豆子用一个省略号来代替，而有很多可爱的小朋友会在纸上顽强的画100个小圆圈来表示豆子。因为纸太小，一排画不了100个豆子，有下过围棋的小朋友会联想到棋盘和棋子，会重开一排，在纸上选择用类似棋盘的2维形式来表示这100个豆子。在西雅图上过的小朋友的选择是11，一排画不了，重开一排，或者每10个豆子一排，因为选择10是非常自然的做法，或者5个，按5数也是非常自然的，只有很少的小朋友会选择每7个豆子一排。一般来说，如果小朋友按照7个一排来画的话，那么很容易就会发现一些新规律，因为每次前进都是到同一列，那么他们就很容易意识到这里的递归特性。如果是其他的排列方式就没那么容易了，这就是自由选择表示方式带来优越性。小朋友会实验几分钟，我们会趁机观察他们的尝试，根据他们的想法，会提供表示100颗豆子的3种不同模板让他们使用，这会节省小朋友们画图的时间。分别是3种模板。第一种，一行100颗豆子，第10、20、90、100颗豆子用蓝色表示，方便小朋友数数，这是大部分小朋友需要的表格。第二种呢，5行，每行20颗豆子。第三种呢，10行，每行100颗豆子。需要注意的是要避免预先提供这些表格，就像之前说的，每种表示方法的背后都有自己的逻辑，找到好的表示方法是一个相当重要的学习过程。此外，我们还希望小朋友做主角，自己去设计表示方法，老师只是为小朋友提供一些趁手的工具，担当的是辅助的角色。小朋友面临的第2个挑战是在纸上模拟机器人的前进和后退。
每摘到一颗豆子，小朋友都会打上叉来标示出这颗豆子，然后向前或向后计算。有的小朋友会记录机器人走过的过程，在机器人经过相邻两个豆子之间用曲线相连。为了不出错，有的小朋友还在每颗豆子上标上数字，这样在计算下一颗豆子时就很方便。抽象程度较好的小朋友有可能直接就自己用加法和减法来模拟前进和后退了。当进行了这个阶段后，大部分小朋友都意识到在豆子上标上数字的重要性。当小朋友尝试10分钟之后，我们会总结小朋友的表示法和解决问题的过程，我们会赞美他们的创造力，指出其中有价值的部分，无论是打点、涂色、算术表达式，都是值得鼓励的策略。同时要提出问题，让小朋友试着来解释。一、你是否能摘到100颗豆子？第二，你如何向别人证明你确实摘到了100颗豆子？第三，你能讲清楚你是怎么摘到这100颗豆子的吗？比如说你是怎么摘到第55颗的？让他们意识到其实他们还没有真正的解决问题。第3步，简化问题。这时候我们会介绍解决问题的一个重要策略，简化问题，即先解决一个和原始问题非常相似但是更简单的一个问题。在上个阶段的尝试后，很多小朋友抱怨问题太难了，因为豆子的数量太多了。这时候提出简化问题的建议，很容易得到小朋友的认可。那小朋友会很欢乐的建议说，先来20颗豆子。我们会回答说20颗豆子也太多了，最后引导到我们希望的目标问题，先摘前10颗豆子。大部分小朋友都会认可这个问题，而有的小朋友会非常严谨，就挑战老师说，老师只摘前10颗豆子是不可能的，因为机器人这样它只能前进到7，再后退到2，再前进到9，再后退到4，这时候机器人就没法移动了。这是数学家才有的严谨，非常值得我们鼓励。这时候我们会达成一致，为了解决问题呢，允许机器人跨越第10颗豆子，因为豆子还是有100颗的，所以我们还能向前越过第10颗，但是牢记我们的目标是什么？去摘到前10颗豆子。这时候呢，我们会在黑板上逐个写下我们的目标，1到10颗豆子分成2列，1、3、5、7、9这5个奇数一列，而2、4、6、8、10这5个偶数一列，因为这样会更容易发现规律。在这里再次声明，第一，解决简单问题的目标不仅仅是摘到前10颗豆子，更重要的是研究其中的规律。因为在解决简单问题的过程中，往往蕴含着解决复杂问题的规律，这时候就需要反思和观察之前的解题过程。如果找到规律，就可以用它来解决100颗豆子，甚至1000个豆子、10000颗豆子的问题。第4步，引入 FB 表示法。这时候有的小朋友会告诉我，他们已经在刚才的尝试中摘到了前10颗豆子，这是一个非常好的时机，因为他们现在处于知其然而不知其所以然的阶段，因为缺乏了适度的抽象，没有办法去有说服力的解释为什么。这时候需要他们亲身感受 FB 表示法的威力是很合适的时机。之前我们在解决机器人不停前进和后退会摘到哪些豆子问题时，我埋了一点伏笔，在板书上去描述了以下的过程。举例，0写个 F， 然后写个7，然后再写个 B， 写个2。这时候他们对 FB 是有一点初步的感性认识。如果板书还在这里，那小朋友很快就会理解。如果板书擦掉了，需要在这里简单复盘一下刚才的过程。然后我们这种方法复盘来描述摘前10颗豆子的过程，从0收到前进命令 F， 收前进到7，再收到 B 的命令后退到2，再收到 F 的命令前进到9，再收到 B 的命令后退到4。这时候应用新的 FB 表示法，小朋友能够很快的用新方法来表示出摘到7、2、9、4这4颗豆子的过程。这时候会提出问题，如果 FB、FB、F， 机器人会走到什么位置？这时候我们换个角度看一下小朋友，他们会很快的发现机器人能够摘到第11颗豆子。这时候呢，在白板上和我们下发小朋友的实验表格里，我们要记录一下我们解决7、2、9、4的过程。第5步，按照先易后难的原则来解决问题。在这里我们会介绍解决问题的另外一个重要方法，由易到难，先解决容易的，难的问题放在以后再说。刚才其实我们已经解决了7、2、9、4颗豆子，这时候我们让小朋友选择下一个目标，大部分都会选择6，因为这时候 FB、FB、FB 就走到了6，这是非常显而易见的。我们希望解决问题的顺序是先解决最简单的7、2、9、4，然后解决偶数的2、4、6、8，最后解决最困难的奇数1、3、5。当然现在我们不会让小朋友去讲解这些，在最后总复盘的过程中，我们小朋友重新再阐述一下这个原则。